今年中国传统新年真是不一样，一边是天安门广场3步1岗5步1哨，一边是河北、天津、河南、福建泉州、山西午夜0点烟花冲天。有人说河北的战斗打响了，有人喊赶就完了。当爆竹成为宣告，当外卖小哥在外滩举起台湾旗帜高喊不做韭菜和人矿，当金钟传出张幼霞濒临死亡的消息与清洗的风声，这已不只是年味，而是2026赤马年开始，便以新的高度宣告，中国内部正在全面失控。观众朋友们好，这里是大师局，我是 Chris。今年这个年真的不一样，2026年丙午赤马年，按中国传统说法，火马之年本来就象征变动与动荡，结果还真让人看见了一场从烟花开始的民间对抗。这可不是官媒镜头里渲染的盛世欢腾，而是一场被网友称为爆竹保卫战的新年风暴。大年初一的北京天安门广场，3步1岗5步1哨，警察、武警、军人密密麻麻严防死守，整个广场像进入了战备状态。这是为过年，还是要戒严？而就在同一时间，河北、天津、北京郊区、湖南吉首、福建泉州、山西大同，新年钟声的午夜0点1到，神州大地噼里啪啦，烟花冲天。有人在视频里写，河北的战斗已经打响了。天津网友说，谁说我大天津怂了，赶就完了。还有人说，勇者先享受世界，这不是单纯放烟花，这是一种宣告，你敬我偏要放。今年各地严查烟花爆竹，网传视频显示，年前官方挨家挨户搜查，甚至出动无人机专门检测爆竹的设备，扫楼排查。有人形容这场面像缉毒行动，老百姓气炸了，评论区里全是骂声，劳民伤财，吃饱了撑的，过节不像过节。Q 妹在 X 上说得很直白，过年必须放炮，电子炮不算，火药味才是灵魂。你可以不喜欢烟花，但你得承认一件事，当政府开始连爆竹都要管，年味就变味了。于是除夕夜，大陆多地警察4次围堵放烟花的人群，可却忙不过来，烟花一波接一波升空。福建泉州更是夸张，半成烟火半成仙，有人喊话，中央不让放，我们自治，你管不着。山西大同的烟花盛宴被称为打响保护华夏传统文化第一枪，这已经不只是年俗问题，而是情绪问题，恐惧已开始松动。有海外网友说，当人民不怕他时，中共就是笑话。从视频画面就能看到，河南凌晨0点，整个城市统一开放烟火，场面盛极一时。有网友感叹道，河南没一个孬种，凌晨0点，神州大地统一噼里啪啦。如果大家都怕，会这样吗？再看安徽阜阳，张森牧师被关押在看守所，大年初一，他的妻子在看守所外跳舞，陪伴丈夫过年，孩子们在外面点着手掌烟花，对着高墙喊爸爸新年快乐。这一幕比任何烟花都耀眼，一边是国家机器严防死守，一边是一家人隔着铁窗过年，谁在破坏年味？再说上海外滩，我们不要再做韭菜人矿了，民主台湾才会是华人的未来。天上放下旗子，跟我们走一趟。我只是说实话。好了，别闹了，跟我们走，大家要记住，来，走吧。一名美团外卖小哥手拿台湾国旗说，我们不要再做韭菜人矿了，民主台湾才是华人的未来，我只是说实话。话还没说完就被警察抓走了。中共的高压正在被民愤的怒火捅开一个窟窿，这才是中共最怕的地方。民不畏死，奈何以死惧之？暴力镇压正在被不怕死的勇气撕开。还有网友拍摄到有人在烧中共国旗，有网友感叹，中共真的快完了，上天的惩罚来了。大年初一的纽约，资深民运人士叶公子在美国纽约发起给习近平送棺材抗议活动，美国纽约监察局全程保护。有参与者说，美国警察对他们竖起大拇指，这对比太强烈了。在北京3步1岗，在纽约依法示威，同样是中国人，待遇完全不同。这场烟花意味着什么？很多人问，不就是放个炮吗？至于上升到政治层面吗？问题不在烟花，在于当一个政权连烟花都不放心，他到底在怕什么？当老百姓用最传统的方式过年，却被当成违规行为，这不是管理问题，是信任崩溃。烟花是中国人几千年的年俗，而今年它变成了民间的无声宣言。以前中共也曾以安全为由在过年期间禁过烟火，但却不曾出现过今年的大面积反抗现象。2026丙午赤马年，有人说这是变局之年，我们不预言未来，但有一件事很清楚，今年这个新年，很多人不再只是过年，而是在用烟花来表达我们还在，
我们没有完全被驯化。当爆竹声响起时，或许也只是火药在燃烧，但当越来越多人不再恐惧，那声音就不只是年味，它是裂缝。裂缝一旦出现，就很难再补回去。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个来自中国实业家、旅居海外的自媒体人士胡立任的震撼性爆料。他在节目中披露，从北京传出消息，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可能已经濒临死亡。他被关押的地点据说是在北京南边靠近大兴机场河北廊坊固安县一带的中央警卫局基地。这个地点意味着这不是普通的留置审查，而是最高级别的控制。胡立任说，张又侠出身行武，性格硬气，遭到虐待，前段时间一直在绝食。现在传出的消息是，他可能已进入抢救阶段。如果这是真的，那事情的性质就完全变了。张又侠的第一条罪名，严重践踏中央军委主席负责制，这在中共语境里几乎是顶格的政治罪。胡立任指出，中共改革开放以后对高官很少定死罪，大多数都是判刑留命，除非特别恶劣。但张又侠不同，他的罪名不是经济问题，不是贪腐，而是政治错误，是挑战军委主席权威。换句话说，唱对台戏，这在中共内部是红线中的红线，在网上就是拿枪搞兵变了。目前我们还无法核实该消息的真伪。胡立任还讲了一段关键背景。2017年10月，张又侠被任命为军委副主席。2018年3月，习近平修宪，取消任期限制。胡立任认为，习任命章的目的只有一个，稳军心，确保修宪是站队。也就是说，张又侠应该是最早知道习近平修宪内情的人之一。但两人后来为什么翻脸？胡立任分析，张可能认为，我帮你修宪了，在某些事上你应该听我的，尤其是在老干部红二代的处理问题上，两人或许发生了重大冲突。这种冲突一旦发生在军中最高层，那就不是吵架，是生死局。还有一个细节非常耐人寻味，胡立任爆出，习近平当年在上海任市委书记时，曾去东郊宾馆探望江泽民。他发现退休高官几乎没有自由，出行要报备，行动被警卫局控制。据说习离开时说了一句话，怎么退下来以后是这样的生活？如果这句话属实，那意味着他早就看清，退下来等于失去人身自由和安全感。那么修宪延任是不是出于恐惧，不是为理想，而是为自保？这种逻辑在专制体制里非常常见。胡立任还提到，在共产党体系里，正常人无法生存，这不是情绪化，是结构问题。中共高官都被监控，说话极度谨慎，升得越高，自由越少。2026年，很多高官出国都会被海关拦截，你以为那是待遇？那其实是软禁，生死不由自己。张又侠如果真的被逼供、被绝食、被抢救，那不是个案，是体制逻辑。胡立任还提到，美国 CIA 近期发布针对中共军队的策反视频，他判断可能已有不少军官被策反。这个说法同样无法证实，但有一点值得思考。如今军中大量年轻军官有海外背景，见过外面的世界，不那么容易被洗脑。再加上军中清洗张刘余党的传言，不下被谈话、被隔离审查，甚至退休将领准备联署信。如果这些传闻有哪怕一部分是真的，那军心必然动荡。2月12日傍晚7点多钟，江苏海安突现多次不明巨响，像枪炮声。网友质疑，这是在打仗吗？还是搞暴动？胡立任说得很直接，张又侠对习来说就是棋子，用完就丢。甚至王毅、蔡奇、李强这些亲信，未来也未必安全。因为在集权逻辑里，没有永远的盟友，只有永远的权力，而权力最大的敌人是潜在的继承者。真正可怕的不是张又侠个人的命运，而是如果中共内部连军委副主席都能被逼到这个地步，那整个权力系统已经进入互相吞噬阶段。这种体制没有信任，只有恐惧；没有法治，只有斗争。今天是张又侠，明天是谁？目前关于张又侠状况的爆料无法核实，但联系此前其他爆料称有高官陪张又侠吃饭劝降的描述，就可能不是空穴来风了。
张此时如果被饿死，局面可就更不可控了。历史告诉我们，当体制开始以政治错误定死罪，当军中开始大规模清洗，当高层彼此恐惧，那不是稳定的信号，那是风暴前的压抑。2026年局势确实在变。今年中国传统新年前夕的2月12日，西部战区司令汪海江、政委李凤彪2名上将同时缺席四川成都举办的军队与地方迎春座谈会，这可不是小事。汪海江此前已经多次缺席重要场合，包括四中全会。坊间早有传闻称其被查。如果一位战区司令连续消失，那不是忙，那是风向。但更耐人寻味的是，2月6日在北京召开的首都军政座谈会，竟然出现5大异常。第一个异常，一句话消失了。北京市委书记尹力在总结过去1年时，少说了一句话。过去3年，2023、2024、2025年，在同样的场合，尹力都会强调，驻京部队坚决听从党中央、中央军委和习主席指挥。今年这句话没了，改成了驻京部队在全面加强练兵备战的同时，积极支持首都建设发展。听起来没问题，但在中共官场语境里，少一句表忠，意义重大。尤其是在军政都沉默不表忠的敏感时期，军中对习的消极回应早有传闻。这种时候，尹力避开坚决听从习主席指挥这种表态，是巧合还是刻意？政治语言从来不是随便的。第二个异常，突然强调维稳。尹力今年提到一句以前没出现过的话，共同维护首都大局和谐稳定。注意，首都大局这4个字，2023、2024、2025年讲的是平安北京、抢险救灾、支持建设，从没这么明确提大局稳定。为什么今年特别强调？如果首都真的稳定，为什么要反复强调稳定？这更像是在暗示中南海不太平，北京驻军的政治站位很关键。更有意思的是，今年尹力罕见提到深入学习贯彻习近平强军思想，过去几年都没特别提，这是补课还是敲打？第三个异常，没有上将。今年出席的军方最高级别是中将，武警中将董文辉，空军中将季多、陈德明，陆军中将郑彦波，海军中将胡瑜，火箭军中将丁兴农，没有一个上将。而2024年出席的是苗华上将，2025年是何鸿钧上将。现在呢，上将全没了。要知道，首都军政座谈会是北京军地关系的象征场合，上将缺席意味着什么？是没人可派，还是有人不愿出面？更耐人寻味的是，代表军方发言的陈德明中规中矩，只说坚决贯彻党中央、中央军委和习主席决策部署，但没有呼应尹力提的共同维护首都大局稳定。这种不接话在官场里就是态度。第4个异常，座位分开了。今年的会场布局，军队与地方分开，相向而坐。往年是军地混坐，地方和军方大员坐前排，面向全场，象征一体。今年泾渭分明。为什么？有人猜是因为军方缺少重要人物，也有人认为是张刘被抓后太敏感，军方刻意保持距离。不管哪个原因，都不是好信号。当军地之间开始拉开物理距离，往往代表政治距离已经出现。第5个异常，地方大员少了。今年出席的地方高层只有尹力、裴金佳、殷勇3人，而2024、2025年还有北京市人大常委会主任、市政协主席、市委副书记等人出席。今年3人缺席，是巧合还是刻意低调？如果政局稳定，这种场合应该更隆重，而不是缩水。把这5个异常拼在一起，你会发现一个问题：北京驻军似乎没有表现出过去那种高调效忠的姿态，没有习核心，没有2个确立，没有领航掌舵的吹捧。在张幼霞、刘振立被抓之后，军中清洗还仍在继续。汪海江缺席，上将不露面，语言降调，座位分开，地方缩水，这些细节不会无缘无故发生。即全体制最大的恐惧不是外敌，而是中共内部和中国社会全面失控。那么你怎么看呢？这里是大时局，感谢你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